SCP-3203 The Swiss Bank Account 瑞士银行账户。你好，泰勒博士，还记得你几周前和我说了有关资金的问题吗？为什么赛事队的大人物们好像有用不完钱，而赛事期的我们只能靠残羹剩饭勉强度日？你可能不记得这事了，毕竟我们每隔一周都会说差不多的事。当你让我开始想，这些钱到底他妈是从哪里来的？你想，我们有大量资金来支撑一个既不盈利又不是政府资产的组织，对吧？没错吧？是这样，我做了一件每一个新手侦探都会做的事，跟踪这些资金。我做了一些挖掘工作，寻求了一些帮助。好吧，我只是问了37会计组的 Ed， 然后我发现自己已经在查看基金会的银行账户了。这显然是基金会众多资金来源的一个。幸运的是，我成功说服了银行职员，让他给我看了过去一个月的交易记录。不，我不会详细谈说服的细节的。正如所料，所有的转账都来自基金会设立的虚假前台公司，这些公司的名字都是 Allison and Banks Investing， 这类毫无特点的公司名，没人会多看一眼。但是有趣的是，谁是这些公司的客户？当然，政府扔了小几百万到这些公司里，但 80% 的收入来自于一个瑞士银行账户。你可以想象我有多困惑。在我想象中，应该会有一个名单，上面有一连串的名人或者其他地下组织，也许我们是由 GOC 秘密资助的，但是这是其他东西，这个账户肯定是由基金会控制的。你猜怎么着？它是一个异常。我监视了它一个月，发现无论从里面取多少钱，账户里的资金从来没掉下过4万美元，妈的，也不会超过5万美元，它就是永远保持在4万多的水准线上。即使基金会上周取了200万，账户里的钱也没变少。我准备提交正式申请，给这个银行账户一个 SCP 等级。我已经写好了一个文档放在下面，希望能找你批准。如果需要的话，也希望你修订它。对了，也许你可以拿这个找你上级来多要点经费。Cardinal， 文档撰写人：初级研究员 Niccolo Cardinal， 日期2017年7月8日。SCP 3203。项目等级 Samuel， 特殊种措施，只有许可权高于4级或与基金会财务运作有关的员工可以访问有关 SCP-3203 的资料，其他所有员工都应成为有关基金会资金来源的误导资讯的目标。 SCP-3203 可以在任何需要的时候访问，但是数额可疑的资金提取必须分次进行，以免 SCP-3203 引起关注。描述： SCP-3203 是一个瑞士银行账户，编号011623852957，无论何时 SCP-3203 内均有整整4万美元。目前没有任何对此账户的存款被记录到，取款并不会减少此账户的存款数额，超过4万美元的取款可以成功进行。目前被记录到最大一笔取款是200万美元。 Cardinal， 泰勒博士已经通知了我你的 SCP 分级请求，他被否决了。不是因为我们觉得他没达到 SCP 分级的标准，而是因为他根本不是异常。我要对你关于此事的研究表达赞赏。然而，基金会已经与银行达成协议，以掩盖我们的财务资讯。我们要将我们的储备和资助者进行保密。就和你想象的一样，很多有权势的人资助基金会，而他们不想与我们有直接关联。这些人中的任何一个都会考虑要求处决知道了他们的身份而没有合适保密许可权的人。我建议你停止调查基金会的资金事务。老实说，你的薪水来源不是你这个工资等级的人该知道的。站点主管 Charles Pence。 O5-4 沉默大提琴乐团已经遭到泄露，请求迁移。我也打算将工厂搬到阿根廷，以让它离基金会资源更远。这也可以把工厂放到离目标市场更近的地方，减少运输成本。我相信在过去3个月里已经累积了足够需求来证明这一点。迁移工厂也可以提供防止被发现的额外保护。站点主管 Charles Pence。 以上就是 SCP-3203。 简单来说， SCP-3203 在试着解释基金会的资金来源。一位研究员在调查基金会资金来源时发现了一个神秘的瑞士银行账户，提供了基金会 80% 的资金。这个账户不管被提了多少钱，账户数据都是显示在4万元左右。研究人认为这是一个异常，写了 SCP-3203 的文档提交给上级，最后却被告知银行账户并不是异常，并被警告不要继续追查资金来源。
最后与欧武的信件中说明了基金会有个神秘的工厂，并且极有可能是资金的来源。那这神秘工厂到底生产什么呢？最有可能的推测就是毒品。我个人算蛮喜欢这篇 SCP 的，解释了基金会资金的来源，基金会靠非法手段赚钱的设定也算有趣。但仔细想想，基金会利用异常的话，应该有更多更好的赚钱方法，不需要制造毒品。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这个设定？这支影片就到这边，如果喜欢这些影片，记得帮我一个喜欢，不喜欢的话就按不喜欢吧。希望我做什么 SCP 或主题，可以留言告诉我。就这样，拜拜。